我今天有一点点时间，我想说，我受过的苦就不要让其他人去受了吧。所以我做这个视频，希望如果能帮到你，我就最高兴了。但是我衷心的希望你一辈子都不需要用到今天的这些产品。大家好，我是 Ursula， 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家里备着的在菲律宾树屋本地购买的一些家用的常备药物。先从孩子用的说起。第一款介绍的呢，就是孩子感冒的时候需要用到的药品，就是这一款。它的名字是 Nuzip， 是 liquid， 是液体来的。它的治疗感冒的效果非常好，基本上如果孩子感冒的话，1瓶或者是2瓶就已经完全康复了，3天左右就康复了。不过我建议呢，就是当你发现孩子有一点点开始要感冒的症状的时候呢，就已经要开始吃了。如果提前吃预防的话呢，它的效果还更好。有时候我看到孩子有一点点鼻水，还没有出现感冒的症状，我马上给他喝这个药的话，基本上喝1次，他就已经不会再有感冒了，不会加重了。然后第二呢，就是孩子发烧的时候怎么办？发烧是用这个，就是这个呢，就是孩子发烧、头痛、喉咙痛、牙痛、牙疼的都可以这个。第三个呢，就是没有发烧的情况下的咳嗽的药品，这一个就是基本上所有类别情况下的咳嗽，它都可以治疗。也是液体的，里边呢就没有退烧药的成分的，所以如果他又咳嗽又发烧，那么你需要给他再吃退烧药。下边这一个呢，就是孩子感冒发烧有鼻炎和咳嗽的时候，是这一个，就是咳嗽、感冒发烧有鼻炎，用这个。以上几个都是 liquid， 是液体的，都有一点点的甜的成分，所以孩子都是喜欢可以吃的。还有，如果孩子看电视、电脑、iPad、手机时间太长，眼睛干涩，经常有眼睛的话呢，这一个眼药水效果是非常好的。这一瓶我印象中好像差不多100块人民币。但是它的效果非常好。下一个呢，就是孩子因为吃多了消化不良之类情况引起的肚子疼，就是吃这个。它这个不是 liquid， 不是液体的，它是好像糖一样的，所以孩子咀嚼着吃都是没问题的。它是草莓味道的，糖果味的。好，下边介绍一下成人用的药品。在菲律宾这些地区呢，还是比较干燥的，很容易会出现喉咙痒的情况。那一般如果症状比较轻的话，可以吃这个喉糖，里边是有8颗喉糖。如果是你症状严重的话呢，就要买这个，这个效果非常的好。这是喷雾，敏感性的喉痒、喉痛、咳嗽，是因为支气管喉这里产生问题的话，这个都是非常好的效果的。喷雾喷1次，一天3、4次吧，效果非常好。如果烧伤了怎么办？好像煮饭煮菜的时候被热水烫到了，就是用这一个药。我的家里人还写了中文在这里。这个是烫伤药，也是效果非常的好。厨房切到手啦，或者说被什么弄伤啦，
怕伤口感染啊，而且这个药品的话呢，它的伤口复原非常的快。这个药品是发烧头痛的药品，本地人也是很流行吃这个药，因为他们经常会头痛的，所以他们这个使用量也很大。如果是轻度感冒的话，就吃这个，也是叫做 Nuzip，白蓝色就是不犯困的颜色，如果是全蓝色的，就是晚上吃会犯困的。如果是比较重的感冒，还有一些鼻炎啊、咳嗽啊之类的，就是吃这个。还有消炎药，消炎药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常备药品。有时候关节痛啊，有炎症啊，这个药也是效果非常好的，专治咳嗽的。降压药看不太清楚，我试一下在网上看找不找得到这个图片。还有呢，一个也是在这里需要备到的药，就是这边菲律宾树屋这边蚊子，有时候有些大蚊子咬起人来的话呢，是非常的痒的，还有一些蚂蚁咬了人也是非常痒，痒到那个感觉呢，就是会睡着都会醒，所以呢，这一个药物是效果非常好的。解决这个问题的，就是蚂蚁和那些比较毒的蚊子咬到的包，就是用这个药品。牙痛、头痛、退烧，这个药品也是可以的。提醒一下，菲律宾这里呢是没有事后备孕药销售的，就是我们国内会有日常吃的备孕药和性行为后需要补救的事后避孕药，但是这里呢是没有事后避孕药销售的，只有常规。1个月吃21天的那种避孕药，只有这种。然后这个避孕药的价格呢，就是100块人民币一盒，吃1个月。如果你真的需要买事后避孕药的话呢，你应该要到一些中国超市那里去购买，因为有部分的中国超市呢，他们有提供这个货品销售的。我为什么要做这个主题呢？是因为我刚刚来树屋的时候，因为语言也不好，所以有时候紧急需要买一些药品的时候，在药店里边，我发现用手机的翻译软件是不能很好解决问题的。我最多能够去翻译说，可能感冒了需要买药，对不对？但是一旦店员给我回应，问我问题，我马上就听不懂，而且不知道怎么回答。例如他可能会告诉我你想要药是没有的，我只有 liquid， 只有液体的，可以吗？我当时听不懂，可能他会问你详细的内容，例如你买这个感冒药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是因为天气热啊，还是冷着啦，还是其他什么原因啊？所以他会有一个咨询问答的一个过程。我当时解决不了这个沟通的问题，所以买药对于我来说当时是一个非常大的困难。我今天有一点点时间，我想说我受过的苦就不要让其他人去受了吧所以我做这个视频，希望如果能帮到你，我就最高兴了。但是我衷心的希望你一辈子都不需要用到今天的这些产品那就这样啦，谢谢。最后，如果关注我的频道，你可以获得更多的关于我一个中国人移居在树屋的跟生活跟工作相关的
日常以及旅游的资讯，还有就是投资理财方面的分享。就这样啦，拜拜。